炸裂！王菲分血液负荆挽回，谢霆锋却带猫紧急出逃。张柏芝诛心3字隔空嘲讽。在娱乐圈这个永远不缺话题的舞台上，一则王菲分血液负荆挽回，谢霆锋却带猫紧急出逃，张柏芝诛心3字隔空嘲讽的消息如一颗重磅炸弹，瞬间在网络上炸开了锅，引发了无数网友的热议和猜测。然而，当我们抽丝剥茧，深入探究这背后的真相时，却发现这不过是一场被过度放大和解读的娱乐闹剧。事件起源，一场捕风捉影的传闻。这则消息最初起源于一些八卦媒体和小道消息。据这些未经证实的爆料称，王菲在某个风雪交加的夜晚匆匆赶回北京，疑似是为了挽回与谢霆锋的感情。而与此同时，谢霆锋却带着他心爱的猫咪紧急离开了北京，似乎是在刻意躲避王菲。更有甚者，还传言张柏芝得知此事后，用诛心3字隔空嘲讽谢霆锋。这一系列的情节就像是一部充满戏剧性的爱情肥皂剧，瞬间吸引了无数网友的眼球。然而，当我们仔细审视这些爆料时，却发现其中漏洞百出。首先，这些消息大多来源于一些没有明确来源的八卦媒体和小道消息，缺乏可靠的证据支持。其次，这些爆料中的情节过于夸张和戏剧化，与现实生活中的情况严重不符。例如，谢霆锋带猫紧急出逃这一说法就显得十分荒谬。谢霆锋虽然喜欢养猫，但他作为一个成年人，不可能因为感情问题就带着猫咪仓皇而逃。这种情节更像是为了吸引眼球而刻意编造的。谢霆锋与王菲，一段跨越岁月的爱情传奇。要理解这起事件背后的真相，我们不得不回顾一下谢霆锋与王菲之间的感情历程。他们的爱情故事就像是一部充满波折和传奇色彩的电影，牵动着无数人的心。谢霆锋与王菲的缘分可以追溯到多年前，当时谢霆锋还是一个青涩的少年，而王菲已经是乐坛的天后。他对王菲充满了崇拜和爱慕之情，将她视为自己的偶像和梦中情人。随着时间的推移，两人逐渐走到了一起，开始了他们的爱情之旅。他们的恋情曾经公开高调，充满了甜蜜和浪漫。他们一起参加活动，一起出席聚会，一起面对媒体的镜头，展现出了他们之间的深厚感情。然而，就像许多爱情故事一样，他们的感情也经历了许多波折和考验。由于各种原因，他们曾经多次分手和复合。每一次的分手都让粉丝们感到惋惜和心痛，而每一次的复合又让粉丝们重新燃起了希望。尽管他们的感情之路充满了坎坷，但他们始终没有放弃对彼此的爱和追求。如今，谢霆锋与王菲已经携手走过了许多年，他们的感情也变得更加成熟和稳定。他们不再像年轻时那样高调秀恩爱，而是选择了低调相处，默默地守护着彼此。他们尊重彼此的生活和选择，给予对方足够的空间和自由。这种相处方式虽然看似平淡，但却充满了深情和默契。张柏芝在这场闹剧中的无辜角色。在这起事件中，张柏芝无疑是一个无辜的角色。她与谢霆锋曾经有过一段婚姻，并育有2个儿子。然而，由于各种原因，他们的婚姻最终以离婚收场。离婚后，张柏芝独自承担起了抚养孩子的重任，成为了一个坚强而独立的单亲妈妈。尽管张柏芝与谢霆锋已经离婚多年，但他们之间仍然保持着一定的联系和互动。他们共同关心着孩子的成长和教育，为了孩子的未来而努力着。然而，在这起事件中，张柏芝却被无端地卷入了谢霆锋与王菲的感情纠葛中。一些八卦媒体为了吸引眼球，故意将张柏芝与这起事件联系起来，编造了一些不实的传闻和谣言。这些传闻不仅对张柏芝的形象造成了损害，也给她的生活带来了不必要的困扰和影响。事实上，张柏芝对于谢霆锋与王菲的感情问题一直保持着低调和尊重的态度，她从未在公开场合发表过任何关于这起事件的言论或看法。她明白感情是2个人的事情，与外人无关。她更愿意将精力放在自己的生活和孩子的成长上，而不是去关注那些无谓的八卦和传闻。媒体的责任，追求真相还是制造噱头？在这起事件中，媒体的角色也值得深思。作为信息传播的重要渠道，媒体应该承担起追求真相、传递正能量的责任。
然而，在这起事件中，一些媒体却为了追求流量和关注度，不惜编造和传播不实的传闻和谣言。他们将这起事件进行夸大和渲染，制造出一种紧张和戏剧性的氛围，以吸引更多的读者和观众。这种行为不仅违背了媒体的职业道德和伦理规范，也对公众造成了误导和伤害。许多网友在看到这些不实的传闻后，纷纷对谢霆锋、王菲和张柏芝进行指责和攻击，给他们带来了不必要的压力和困扰。同时，这种行为也破坏了社会的和谐与稳定，营造出了一种浮躁和虚假的舆论氛围。媒体应该反思自己的行为，重新审视自己的责任和使命。他们应该更加注重事实的真实性和客观性，避免编造和传播不实的传闻和谣言。同时，他们也应该尊重每个人的隐私和权利，不要过度干涉和曝光他人的私人生活。只有这样，媒体才能真正成为传递正能量、引导社会舆论的重要力量。公众的态度，理性看待还是盲目跟风？在这起事件中，公众的态度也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作为信息的接收者和传播者，公众应该保持理性和客观的态度，不要盲目跟风和传播不实的传闻和谣言。当看到一则新闻或传闻时，公众应该首先进行思考和判断，不要轻易相信和传播未经证实的信息。他们可以通过查阅可靠的资料和来源，了解事情的真相和背景。同时，他们也应该尊重每个人的隐私和权利，不要对他人的私人生活进行过度干涉和猜测。此外，公众还应该学会尊重和理解他人的选择和决定。感情是两个人的事情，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方式和价值观。我们不能将自己的观点和想法强加给别人，也不能对他人的感情生活进行无端的指责和攻击。只有保持理性和客观的态度，我们才能更好地理解和尊重他人，营造一个和谐、稳定的社会环境。真相大白，一场被放大的娱乐闹剧。经过深入的调查和了解，我们发现这起王菲分血夜赴京挽回，谢霆锋带猫紧急出逃，张柏芝诛心3字隔空嘲讽的事件，不过是一场被过度放大和解读的娱乐闹剧。这起事件的背后，是一些八卦媒体为了追求流量和关注度而编造和传播的不实传闻和谣言。这些传闻和谣言不仅缺乏可靠的证据支持，而且情节夸张、戏剧化，与现实生活中的情况严重不符。事实上，谢霆锋与王菲的感情一直稳定而低调，他们并没有因为任何原因而分手或产生矛盾。张柏芝也一直保持着低调和尊重的态度，没有卷入这起事件中。这起事件的发生只是娱乐圈这个充满炒作和八卦的环境中的一个缩影。它提醒我们在面对各种娱乐新闻和传闻时，要保持理性和客观的态度，不要盲目跟风和传播不实的信息。结语：尊重隐私，理性追星。这起王菲分血夜赴京挽回，谢霆锋带猫紧急出逃，张柏芝诛心3字隔空嘲讽的事件，虽然只是一场被放大的娱乐闹剧，但它却给我们带来了深刻的启示。它提醒我们在娱乐圈这个充满炒作和八卦的环境中，要保持理性和客观的态度，不要盲目追星和传播不实的信息。同时，我们也应该尊重每个人的隐私和权利，不要过度干涉和曝光他人的私人生活。对于明星来说，他们也是普通人，也有自己的感情和生活。我们应该尊重他们的选择和决定，不要对他们的私人生活进行无端的指责和攻击。对于媒体来说，他们应该承担起追求真相、传递正能量的责任，避免编造和传播不实的传闻和谣言。对于公众来说，我们应该保持理性和客观的态度，学会独立思考和判断，不要盲目跟风和传播不实的信息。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共同营造一个和谐、稳定、健康的娱乐环境，让明星们能够在舞台上绽放自己的光芒，同时也让公众能够享受到更加真实、客观、有价值的娱乐信息。